台北的川味面店，道地的四川宜宾燃面又麻又香，晶莹剔透的手工凉粉弹牙爽口，台北建成市场的卤肉饭，半熟蛋卤肉饭咸香黏嘴，慢炖了三个小时的中段猪脚超级入味。台北有一家无菜单餐厅，十年一见黄金鸡汤滴滴精纯，五须虾搭配了烟熏乳酪做成炊饭，层次好丰富，请锁定本周日晚间8点非凡大探索哦。